爸啊，今有用吗？不当个个。你听声就好，很扎实。看这是啥子啊？这算百年无用啊！你讲迄八笑的，惊歹在。 歹在莫做啊，歹在。歹在啊，爱个最帅的。你做工课哪会使讲歹在？我来。不要塞进当 K1。哎，对。讲我改呢。你这句话我毋捌听你讲过啦。我无啥个甲你讲。对。刚打拢係會。講你一關雞，一骨啊！你學真係使講。哦，放上頭就是安尼用起來。手嘛愛用，骹嘛愛用誒。即係做壽星迄搭一支了做。 哈喏，上面喏迄了，对啊，你做水咱就爱原底就爱做落好啊，爱物件爱来就爱来，啊你若要再做伊啊，来做夹切解上面打，来囡仔来夫妇嘛呀。哦，来，进来。好。哈，好啊。莫创这么差嘞，你自线啦，你这么差，你差较位，好吧？ 干了，好。哦，你一工安尼，汗毋流袂少吼。几啊臭。啊，洗几啊家养裤嘛？ 我煮饭真臭死了。今仔日要念呢，要抹迄大灶啊！大我知，方便面5斤就看落吧。呀，迄啊贵啊好，你是要哪回我问你啦？我之前甲你讲，迄爱大家做直接手上好啊，打来回要求好。安尼还佫用淡哦？ 我若知你做遐贵了，有春大就好啊。我若知你爱用淡就用淡。呀，迄啊贵了好，讲要回。你回豆哦，你嘛，你回豆迄你嘛较易。遐贵了偷是要哪回？迄啊，较你教啥物事安尼教啦5斤鸡哦落去哦，兼炒兼椒5斤结果我来去看咧。你咩？食到你要加了烤迄个。 啊，前头摊咧，啊摊第一碗爱2斤更加骨落去，就爱拖了8斤，爱10块钱迄钱，你做遐少嘛，做点你少咧，啊，迄碗是安那蒸诶，碗是也袂蒸啊，你无来煮做，打奇怪，你迄食起来，你规斤拢个蒸碗匙啊，蒸碗匙你是安那蒸诶，无啦，你上啥迄个原理啊，你蒸碗匙唔敢会讲啊，对吧？啊，啥迄个原理？ quan thân à học tản à chủ tản vô chủ thân này cái thọ nam mò gì à đi được ta bay bay đi ta thoát thoát đi à vì xe chế vì chuẩn 我讲你听好吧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好啊！一空较细空，为这地落为准，莫为大地，大地落为准，你就要到这地落地了。小地落为准，啊，咱才跳来了。我讲你听。 你前甲你讲，你当作可能讲假啊！你来较早迄一道界，你还以为落个嘛？啊，抽就抽安尼。大放炒呀，炒呀就用啊，炒呀讲几碗都开始打。你做介回家呀，我操！啊，你惊？惊，肯定点呀，要是去遐请过。
请教头家讲，迄大灶，伊大灶讲大肚山红河来烧就只。过头啦，啊，伊讲袂使一摆烧较够呢。打补啦，迄较高，你有知去补起来，你毋算落去。讲烧咧，一盖烧差2公分，补起来，啊，明仔载才搁打搁烧，紧严嘞，紧严嘞。伊讲爱先饲土呢，爱互别人。啊，迄讲话你讲，迄下就过头，爱先饲起，饲到尾啊，看用迄我袂晓用啊，内底我袂晓用啊，你去车一个零片高明啊，我有这甲你用。我这8年纪都捌做，我现在嘛捌做，迄些是你叫我才做啦，无我人啊，人伊那么啦，啊做起来做了，我搁等下搁叫你们讲，这个做到啥时候？对啊，为了社区整体勉强允许你，啊无当合法是去讲舞的无在啦，舞的啊，我讲有你吧？哦，赞，搁讲一遍，搁讲一遍。为了什么？袂记啊，我搁等下看册。哦，迄大肚山的红头会使安尼。安这个社会，主要是为了这个国家。哦，100外呢。呀，100外是安尼。迄时啊叫人贵，规个边啊靠背，咱放着可以。啊，迄金高飞甲你叫的啦，真诶啦，我拄仔咧挂草啊。加大金高飞啊！吼，敢会好笑？啊，你啊，拍迄还是特别这哦，满钱诶。讲我听，哎，干这个我要回，安那回？我这这卖不少，啊，等下很只要你带人回来当回，人家干嘛好？哎呀，啊，做资金搭回起来好，就免到春天啊，个钱无够嘞啦，伊个全无毛病啊，大休困，啊，人工才不好，就迄有康全包嘞，人工先来回这个13岁，做啥我都毋捌做，咱咧去少啊用，对啊，啊你若咧翕这人来讲正版无，你了解吧？当然，你正头嘞。当然袂啊。我袂晓，800钱啊，回家无法安尼啦，吼，啊，只正落去分，正落去健康。人家等下来讲食草海，你去做讲免叫迄爱去看嘛，拄我难，做做迄个碎念。你啊咩？我咧讲的拢袂讲好听话啦，干错就干错，干焦就焦啦。啊，同样这草我嘛袂晓，你甲问我就啊。而且你落回啊，佫比我较水。手甲回啊，这我甲吃，佫甲回甲吃啊，留啊了后边，啊这你插回来吃的。你烧开会空无哈？对啊，甲这插边块。有啦，拢有空啦。火龙在烧番来番去，有啦，迄无空诶，原来迄才会较饱咧。对啊，遐头遐有拢夹紧者，尾再叫一寡较软啊，再食些，就这人拢嘛爱回啊。顶甲回摆起来，做了成一个样啊。尾遐这下回正3来互咱就好啊，你哪知？我是知迄原理嘛。感谢啦。讲你啊。你讲甲你用讲的是啊，我是用看真好做。我了解。啊，人家爱专职做掉，我咱这都未专门来了解。已经真好啊。风动真不该，
这是错过啊，不管伊。你有想过说自己会修理这个大槽吗？其实我细汉我国中时，我利用这，可是我唔捌修理过。这个蛮环保的，然后领导我就去过节的时阵，一个过呀，差很多。用瓦斯较快啦，用电比较快啦。